子啊？啊，打麻将反水一啊？啊，好好好好好，那你等我一会儿啊，马上到。媳妇儿，我回来了。媳妇儿，你这是要干什么去啊？哎，你回来早哈，我有事和你说。不怎么了？出事了？啊，那个，我有事儿，我得出去趟。不不不不不不，你等会儿，你这出什么事了？着急忙慌的。啊，这不是美丽吗？她给我打电话说打麻将三缺一，叫我赶紧去。哎呦我的妈嘞！那么我早晨给你布置这点活儿，你到现在没干完？我这都下班了，你还好意思去打麻将？哎呀，这不老公回来了吗？你干不也一样吗？那我说的是什么啊？我礼一天下班回来啊，做饭也是我干啊，洗衣裳还是我干，然后连除草都是我干，我要你干什么？那个，我这不是去打麻将好赢点零花钱吗？哟哟哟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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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还好意思说这个赢点零花钱儿？我都不稀得说你，哪次你出去打麻将不得输个几百几千的回来？哎呀，老公，我前两次不是休息不好吗？那你还有脸说赢点零花钱儿？你这个脸上不臊得慌？哎呀，老公，你这就不懂了呗。那打麻将不得先输后赢，得先试试他们的套路，是不是啊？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，舍不得媳妇儿套不住流氓。哎呀，老公，还是你了解。哼，哎呀，我看你是你吃了秤砣铁了心了。老公，你写的可真行啊，骂人都不带脏字了。哼，怎么，你今天是铁了心要去啊？啊，对，我今天就要去玩。你。行行行行行，你现在是真硬气，你去可以，五点之前必须回来。哎，不是啊，老公，这一切不都是说好了九点吗？那么今天改五点了。你到底去不去了？我说五点就五点，五点之前必须回来，不回来后果自负。啊，好好好，我知道了，那我先去了啊。行行行行，走走走走走走走。这倒霉命老娘们儿啊，天天都不干点人事儿，就知道刷刷刷刷刷。哎呀，饭饭我得自己做，衣服衣服我得自己洗，哎呀，活儿也得我自己干。哎，不叨叨了，干活了。哎呀，好不容易赢了几百块钱儿。一转眼又输进去了，真是风水轮流转呀！呀，还想买上这天干什么？媳妇儿不在家，约起来呀！哎呀，坏了！那么今天不去打麻将了？啊，不去了。不是，赶紧去啊！嗯，那个不是没钱了。啊，没钱我给你。啊，不是不是不是，那个麻将局黄了。黄了？哎，哪么黄了？那不，那个美丽啊，回老家生孩子了嘛，没人出局了。这美丽生孩子？啊。她都快50岁了，她生什么孩子？她生二胎嘛。哎，你就扯吧。啊，那个老公啊。其实吧哈，你看看你好不容易休天班在家哈，我这么心事吧，我得陪陪你啊。哦，哎，这折腾折腾，小样儿，我还治不了个你了。